感恩母爱伟大，中山区公所特地办理113年模范母亲表扬活动，表扬各里及原住民总共25位模范母亲。基隆市长谢国良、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以及议员宋伟立、施伟正、郭美秀、张炳君、陈明健和立委林佩祥秘书童义娟，市政府社会处副处长盛惠忠和中山区长徐雅文以及里长们一起表扬模范母亲，也向所有辛苦付出的妈妈们致上最高敬意和谢意。心里面谢谢大家，我们也非常感动。我家有三个，我太太，我最近对她都讲话特别温柔，讲话特别小声哈、因为当然母亲节很辛苦，还有她的妈妈，就我的岳母哈、小爱以前都给她顾，还有我的妈妈哈、尤其我爸爸不在以后，特别跟我妈妈想要多花很多时间。那所以非常谢谢各位妈妈，这个日子是属于你的，我们永远敬爱你。谢谢大家，谢谢。伟大的妈妈们照顾我们长大，不管多辛苦，含辛茹苦，都把每一个小孩子照顾得非常好。所以用这个机会，代表基隆市议会，也谢谢我们每一位伟大的妈妈们，你们都是最漂亮的，祝福大家身体健康。基隆市中山区113年模范母亲表扬活动在通明里民活动中心举行。基隆市长谢国良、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以及议员宋伟立、施伟正、郭美秀、张炳君、陈明健和立委林佩祥秘书童义娟，市政府社会处副处长盛惠忠以及中山区长徐雅文和里长们祝贺，也献上祝福，温馨合照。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